小伙伴们，今天跟大家避雷一款冰箱啊！如果有准备做冒菜和麻辣烫的小伙伴，一定要把视频看完啊，可以给你们省很多钱。像我这么抠门的人，我不逼到没办法，我是不可能换冰箱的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开外卖店的小宋啊。现在是早上9点钟，已经到店上班了啊。空调一打开，先去粥店搞点早饭吃。马可巴卡，你也来这里混早饭吃啊？我们刚才才遇见。你们刚才才遇见？我跟你，对呀，对呀。我来吃早饭，你来干嘛？我来看你吃早饭。来吧。哇塞，这什么？哇塞，这么多啊！我吃一个就够了，我也不是猪啊！啊，拿2个大馒头啊，走喽，菜包。谢谢。Don't worry just because I need to leave. Don't mean I'm sick of us, love you and me. I'm just not good at showing sympathy. 下午茶时间到了啊，在马可巴卡店里面喝奶，一人1瓶啊。这个人竟然睡着了，来干杯！大姐们都下班了啊，现在只剩我跟小桃了，搞起来！对了，顺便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店里买了个大件啊，正好给大家避个雷啊。如果有做什么麻辣烫啊、麻辣香锅啊、冒菜的小伙伴，千万不要买这样的冰箱，就这种的。这种是什么样子呢？就是它没有那个门的。本来呢，这个上面可以拉帘子下来，但是呢，这个帘子它坏了啊。就是因为是这样子的冰箱，每天大概在这个冰箱上面要浪费时间，浪费接近都要2个小时啊。每天下班这些东西全部都要收起来，然后把它擦干净啊。这个搞的话就要接近1个小时。每天早上大姐他们上班的时候，再把菜一个一个放上去，然后理弄啊、洗弄，又要1个小时。然后最重要一个问题，就是因为这些东西下班要全部收进来啊，就导致好像很多东西都没有地方放，然后又会多用到一个冰箱啊。这所有的原因都取决于这个冰箱它没有门。你说白了，冬天的话还好，帘子一拉没关系；而夏天的话，但凡没有帘子的话，我跟你说这东西就坏了，热得要命。虽然说我不知道学姐买的这个冰箱好不好用，它不是这个有门嘛。其实下班的话，这个门它这样一关，就什么也不用动了嘛，对吧？就下班回家了，第2天上班的人打开就行了啊。有些水该换掉就换掉了，是吧？但是呢，目前呢这种冰箱我们也还没用过，但是我觉得肯定比原来的冰箱要好太多了啊。陶总管，你觉得我说的对不对？说的对，说的对，好嘞，好。好，现在先把这个冰箱转个圈，然后再推进来。教一下今天的功课啊！今天小美做了2500多，小鳄做了1450啊，加起来双平台营业额4000块钱，再加上零碎的，差不多今天总营业额4500块钱啊。今天又赚了1000多块钱啊！但是呢，今天应该没算赚钱，因为今天有一个大冰箱到嘛。这个冰箱的话，学姐是2700多块钱买的，接近3000块的。那接近3000块的话，就等于2天白干啊！如果说有做麻辣烫的、冒菜的、麻辣香锅啊，还有什么其他这种类似于这种品类的，千万不要买我原来用的那个冰箱啊！像我们这种小店的话，1个小时啊，一个人其实可以干很多活的。如果浪费在这个时间上面的，真的是太浪费了。但是呢，这种冰箱具体好不好用，等用过了再跟大家分享啊。不知道这个门能不能拆啊？我还没问他呢。这个玻璃门的话，其实如果说拿这边的菜的话，就站在这里。那如果拿这边菜的话，玻璃门要移来移去，好像也不太方便啊。有没有同行小伙伴们，你们用的是什么冰箱啊？可以分享。好了，心情更有美好的一天啊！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